胖胖虎，贝贝灯。鲨鱼宝宝正在海里游泳。鲨鱼宝宝今天要做什么呢？啊，那是什么？哦，它要去哪里呀？鲨鱼宝宝，你还好吗？朋友们，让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哇哦，看起来真有趣！我以前从来没有看过这个呢，会是什么呢？哇哦，鲨鱼宝宝有了像猎豹一样的黑色斑点，你看起来好棒！猎豹鲨鱼嘟噜噜嘟噜，猎豹鲨鱼嘟噜噜嘟噜，猎豹鲨鱼嘟噜噜嘟噜，猎豹鲨鱼。猎豹比狮子和老虎跑得还要快。哇，真的好快啊，快到看不到了。猎豹是超酷的动物哦。接下来我们要变身成什么动物呢？哇哦，这次鲨鱼宝宝有了和斑马一样的黑白条纹。斑马鲨鱼嘟噜噜嘟噜，斑马鲨鱼嘟噜噜嘟噜，斑马鲨鱼嘟噜噜嘟噜，斑马鲨鱼。嗨，斑马，很高兴见到你哦。你有见过斑马鲨鱼吗？哦，我们好像吓到斑马了。对不起。啊，这是什么图案呢？哇哦！鲨鱼宝宝有了像长颈鹿一样的棕色斑点。长颈鹿鲨鱼嘟噜噜嘟噜，长颈鹿鲨鱼嘟噜噜嘟噜，长颈鹿鲨鱼嘟噜噜嘟噜，长颈鹿鲨鱼。长颈鹿的脖子很长，所以可以吃到高处的食物。没错，鲨鱼宝宝。虽然你没有长长的脖子，但是你是个很棒的猎手，游泳游得也很好哦。最后一个盒子里会是什么呢？哇哦，鲨鱼宝宝有了华丽的孔雀羽毛。孔雀鲨鱼嘟噜噜嘟噜，孔雀鲨鱼嘟噜噜嘟噜，孔雀鲨鱼嘟噜噜嘟噜，孔雀鲨鱼。哇哦，鲨鱼宝宝的尾巴上有一把五颜六色的扇子，好漂亮哦。猎豹鲨鱼嘟噜噜嘟噜，斑马鲨鱼嘟噜噜嘟噜，长颈鹿鲨鱼嘟噜噜嘟噜，孔雀鲨鱼。变成不同的动物花纹真是太有趣了，下次我们会变身成什么呢？好期待哦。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嗨，朋友们，使用 Pinkfong Plus 一起享用各种游戏活动吧，立即免费体验咯。